就是上去那个栏杆那个地方。好，等一下，担架就在那里了，陈大哥，担架在那里，哎，就在上面打。好，我走过去。然后你有没有哪里看风扇碎了？都不会哈。这样子。哦，大功一件。那等一下我们你呀，来念一下，念一下。扶着你走出去的话，可以吗？你要说英雄猎人，把你录了啊！对不对？因为我在就他一命。因为我从一路上我看到路好，吃东西了。好可怕。等一下再讲了，你先慢慢吃，休息一下。没关系，你先坐着。应该就是他了嘛。对，先不用拿，先不用急着站起来，没关系。不用，就先做好就好了，做好就好了。我以电视台最好看辛苦人怎么办？哦，我不能上电视台哦。没有，你没有受伤了哈。没他的。没有这次吗？快下来。是哦。那你有没有哪里脚还可以吗？就是会抽埋什么之类的？说好了。可以。按对你下来那时候是头戴安全帽这样。这样哦，哇！因为你真的是让全世界找你。又看到那个哇，好几万块哇！那时候我就想是你。大家都很关心你，身体也保佑你这样子，让你平安无事这样。没有内裤了啊？有内裤。那外套等一下帮你披着好不好？但你的外套好像都湿掉了。你看，因为这几天有大雨。好在有人来打猎。你说这怎么办呢？我想就要别让湿的，湿的要穿着。海鸥不对啦，都湿哦，都湿了。要不然我觉得你车大哥，你里面有贵重物品吗？都没有的。好，那还是我外套就不拿走了哈，放在这里好不好？外套放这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那你穿着好不好？不要把穿着。是的，来讲全身包。好，没关系了，我帮他带走。好。那坐一下。哎，对，我们等一下扶你下去。好，没有砸到。开走，赶快开走。来开走。没事。留电话，这样你还开走。对。好，没有砸到。开走，赶快开走。来开走。对，他太幸运了，我昨天汽车刚停在这儿。